就是好，先到这边，那 后面如果需要用到资料库，再把它叫出来吧，哈、哦，那、啊、你就可以把它停掉了 ，start 它 ，start 它，哈、哦。那如果说将来你怕有安全性顾虑的话，像我的习惯这样，我把 MySQL 给打开，但是 Apache 关掉。Apache 关掉的话，哈、哦，你 admin 的时候啊、哦，它会变什么？它没办法载，它会找不到。可是这个时候 VBA 能不能连？还是连得到，还是连得到哦。OK， 所以哈、哦，有的人他这个时候呢，如果他要连呢、啊，除非说你用 VBA 去连，要不然就是说下 SQL 语法，就是用 SQL 文字的方式去跟 MySQL 沟通。不然的话，你如果没有 phmyadmin， 你也没办法那么容易跟他沟通哈、哦。那这个也算是一种怎么讲？妨害的一种方式、哦、有时候我会把它关掉了、哦、就是把这个 Apache 关掉，这样它就没办法管理了，按下去没办法，那还是但是还是可以用、VBA 去跟它沟通是不会有问题的，所以这一点的话也是一个小技巧了、哦、好，那后面如果还会用到 MySQL 的话，我们再来看好了、哦、所以你们将来也许就是再把这个给先放着好了。那下面的话请各位、哦，一样开启那个我们的下一个范例，这个问题零它里面大概会做出这些啦，反正大概我们这边有这么多按钮哈、哦，啊其实后面还是用 ADO， 还是会用到资料库，所以未来啊，不过后面有些东西也许差不多，我就给各位自行再练习，但是我会给你们一些啊参考的那个就是程式码，好、啊，你们再去 run 一下。基本上第一个我们可能会需要啦，其实这个题目非常的单纯。这边有个第一季，这边有一月、二月、三月，哦啊，三个月了哈、哦。那我希望做什么呢？我希望最好是一键按下去，自动帮我把一到三月的东西自动帮我放到这边来。那、啊、当然，未来你可能有十二个月了哈、哦，或者是更多资历，就是更多的工作表。那如果说你希望哦，能够按下自动就帮你把它合并在一起，好、哦、啊，这个地方该怎么做？或者是说呢，可能啊、不是只有合并，可能还有分割的问题，可以合也可以分啊、哦。那当然呢，这边的范例还蛮单纯的，哎，我啊，不过如果你不懂得用 VBA 的话，你恐怕需要什么土法炼钢，有没有？慢慢，因为你当然用函数这个地方，基本上好像没有比较适合的函数。所以基本上我们怎么样可以快速的做出我们要的效果、哦、啊，第一个就是工作表合并。那工作表合并里面、哦、当然方法很多啦，如果说你要用、VBA 来撰写的话，可能你基本上如果没有头绪的话，有几个方法啦、啊、这边我这边有先 提供几个做法。那不外乎就是说、哦、你可以配合什么录制聚集之后再来修改。怎么说呢？因为我们可能会做的就是也许每个月每个月的切换，那每个月每个月的切换也许就是说，那我比如说我每个月会做什么，游标放在这个同一个 A2， 然后 Ctrl Shift 向右向下 Ctrl C， 然后怎么样呢，切到第一季之后把它贴上，那再切到二月做一样的事，再切到三月做一样的事。所以基本上呢，我只要录一个聚集，这个聚集的话呢是完成这个动作，外面再包一个什么，包一个回圈，那这个回圈是告诉他说，请你帮我在第一个到第三个工作表之间切换，他就可以帮你切换啊，切过去之后呢，后面的动作都一样、哦、啊，只是说你可能会遇到几个问题，比如说第一个这边 Ctrl C 对不对，然后把它切到第一季，可是切到第一季之后呢，你需要做什么事呢？再往下嘛，哦 ，Ctrl 向下。那 Ctrl 向下之后哈、哦，你还需要下一列，下一列啊、哦，那可是，在下一列你这一个部分要自己写，可是要怎么样能够下一列啊、哦？基本上呢，你只要告诉他说你现在所在的储存格的下一列，那我们可以用到一个方法，叫做 offset， 好、哦，在 VBA 里面哈、哦。有一个叫 offset 就偏移，偏移如果列的话呢，那它有点像 sales 前面一逗点零，就是偏移向下一列，那如果向左一栏的话，当然就是offset 刮弧，然后呢就零逗点一，就是向右一栏、哦、
那所以哈，请各位先试试看，就是说我这边有个说明，请先录制一个单一个月份，单一个月份的聚集，并且做一个修改。好，那其实主要就是说哈，把那个哪个序次改成什么，改成一个动态的。那这个动态的话就是一二三了哈，就是在这个地方做切换。那理论上我们需要录什么样的聚集呢哈？第一个先选取。第一个月第一个工作表，所以你切过来，再来游标放在 A2， Ctrl Shift 向右向下，复制就 Ctrl C 了哈。然后呢，再怎么切到第一季，这个是切到第一季，把它贴上嘛哈。那贴上我刚刚不是有个什么向下 ，Ctrl 向下嘛，因为我必须等一下还要再往下贴。那向下之后，可是我还要多一个向下一列，所以最后面我会跟这边多一个叫 Active Cell。Active Cell 意思就是说你现在所在的那个储存格啦，前面都是 Cell 加 S， 可是 Active Cell 哈不用加 S， 因为不可能有两个以上，一定是那个储存格。所以呢，如果将来你要指的是你现在的那个储存格的话，那就 Active Cell 后面加一个什么呢？电 Offset， 好，然后呢一列零蓝，后面加一个点 Select， 意思就是说我现在要向下移动一列的意思，好。那这个只有一个月，可是我外面再包一个回圈，哎，其实你的这个东西就做出来。那我们来试一下，各位看，基本上哈，哎，切到第一季，然后呢，我们开始录制剧集哦，所以最好你先彩排过了哈，然后再开始录制。录制的方式的话呢，哈，我们就是在开发人员里面有一个录制剧集，那这个剧集哈，特别重要，它会自动帮你产生一个模组，然后呢会。建一个那个我们的名称哈，这个名称的话呢叫做，工作表合并好了哈，所以这边的话呢我叫做给这个名称哈，那将来就对应一个按钮，按个确定，好，接下来你所有动作都会被录进来，所以你要记得哦，先请你先看，把这个先不一定要背了，但是你要熟。好 ，OK， 第一个先选取第一，所以从一季跳到这边来，点它。第二个游标放在 A2，Ctrl Shift 向右向下 ，Ctrl C， 再切到第一季，游标放在这边，好 A2 嘛哈 ，Ctrl V 贴上，贴上之后再 Ctrl 向下，为什么？因为我需要在这个范围的最下面，然后再什么，再向下一列。就是这其实就是把它向下了哈，好，录完了，其实不用再跑了，因为二月三月做的动作都一样，我只要哈外面包一个回圈，那这个部分就完成，所以停止录制。接下来呢，请你到剧集里面找到这一个你录制的，按个编辑，编辑完之后哈，你会发现哦，它会自动帮你产生一个模组。并且哈，帮你产生这些程式的。不过哈，基本上呢，要改哪些呢？第一个，序次它会点一月，可是有可能是二月、三月，对不对？所以未来哈，这边可以包一个什么？其实就是包一个那个回圈。这个回圈的话是 for i 等于啊，因为我们已经知道 for i 等于一到三，就是一二三嘛哈，三个月份。Enter 两下，打一个 Next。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可以把这一段程式怎么样，搬到这个中间，因为我需要跑三次，好，然后呢，你就把它再按个 Tab 键，因为我习惯是什么，把它缩排。那特别注意哈，就是如果说我今天这个 I 是1的话，那也就是我今天我要选什么，选那个一二三月哈，除了可以给名称之外。还有另外一个方式可以用数字，第几个工作表，第 I 一个，所以它第一个，切到第一个，然后再换下一个，第二个，第三个，第四个，以此类推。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就是把刚刚的动作，最好是你这边自己再加上注解啦，我最后这边在云端上面是有一做什么，二这个当然你如果加上去会比较清楚一些些，所以基本上就刚刚做的动作哈。那切到第一季，游标放在 A2 这个可能要注意一下，为什么？因为切到第一季哈，如果你永远都是 A2 的话，那变成
二月哎也是在 AL， 那不对啊，所以这一行可能要怎么样把它注解掉，先暂时注解哈、哦，然后呢贴上，向下 ，OK， 所以理论上应该怎样把这个哈、哦、搬到最上面，什么时候开始哎要放在 A2 呢？就是当那个什么刚开始的时候放在 A2， 后面的话呢就让它一直往下就对了。那这一行特别注意哦，如果你我们是向下一列了，可是它录下来是 A32.slash 啊，不对啊，如果就是1月改2月是 OK， 可是2月改3月就不 OK， 所以这边的话改成什么？刚刚讲那一行就是什么 active cell 点什么呢 offset， 让它怎么样向下一列，所以向下一列的话呢就是这样子，点什么呢？点 slash， 这样就 OK 了。哦，记得把它改成什么向下一列，哦啊，所以基本上哦这一串哦，其实就是我们刚刚这一串啦，哦啊，当然你如果说要稍微漂亮一点的话哦，哎，就或者最好是自己再打一个注解啦，因为我们时间的关系，我就把它直接贴上，反正改完哎，你会发现这边都会有那个我们需要的。好，那再来的话，我们就试试看了，哎，看看这样会不会全部把它合并起来。其实我们录的部分是中间这一串。那我只有加上什么？加上这个，for i 等于1到3，哦，那 next， 那上面的话就是它的初始的位置，也就是1月哦，最刚开始一定要放这边。啊，当然如果保险起见呢，我是建议哦，干脆最上面呢，最好再加一个第一季 slash， 先确定再从第一季开始，好，然后第一季的 A2 先点一下，那我们就从这边开，所以哈，我们来试一下。基本上呢，如果你录完，而且并且改完之后哈，我是不建议你直接按下执行，因为按下执行失败率非常的高。建议是怎样，逐行去跑一下哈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基本上这边把它先删掉一下。那我们试一下哈，基本上，按 F8， 游标本来就第一季啦，所以它应该没改变。是怕说你可能在别的工作表啊把它切回来，把游标放 A2， 有没有？然后呢？For i 等于1到3，这个时候呢，你会发现哈、哦，这个 i 是1，从第一嘛哈、哦，那它这个时候会怎么样呢？帮你把第一个工作表选取啊，第一个工作表实际上就1月切过来了，把游标放 A2， Ctrl Shift 向右向下 ，Ctrl C， 切回到第一季，贴上，向下，就是到这个范围的最下面。向下一列 ，next， 意思就是什么 ？next， 这个就是 next 就是工作表哈、哦，然后二月有没有？因为现在 i 等于2啦啊，所以 shift 2意思就是第二个工作表，好、哦，然后怎么样？一样把游标放在哪里呢 ？A2，Ctrl Shift 向右向下 ，copy 切过来啊，因为刚好切回来哈、哦，游标已经在这里了。OK 哈、哦，所以呢，你直接怎么样贴上就好了。贴完之后呢，再移到这个范围的最下面，有没有？哎，再下一列，有没有？啊，那就三月了嘛。所以这样子，切到三月，然后 Ctrl Shift 向右向下，一样 copy 啦哈、哦。所以底下都一样贴上。然后呢，其实这最后这些不用做了，不过也没有差别。Next。不过哈、哦，最后是建议怎么样，再补一行。习惯上哈、哦，会把游标哈、哦，把它移到上面去，所以你可以怎么样，把那个 range A2 有没有补到这边来，这样比较贴心。为什么？因为 A2 点 select 跳到上面去了，不然的话你全部合并完，它在下面，那使用者还是会把它移上去。那你干脆贴心一点嘛哈、哦，所以面面俱到了。OK 哦，所以。像在处理资料，你就觉得、处理起来哎蛮愉快的啦齁，好像都蛮听你的话的。不过前提是你要知道在做什么，好、哦，应该知道我在做什么啦齁、哦，我是自言自语齁、哦，反正很容易感觉好像哎陷于这种 自言自语的感觉齁、哦，所以特别注意哦，请你先彩排再录制，好、哦、啊，彩排请你参考云端上面，我这边有1到8的动作。那其实关键就是我们加了这一行，哎，这一行还蛮好用的哦。未来你要在那个
工作表之间移动的话，你就可以移动几列是由这个来决定，几栏是由这个决定，好、哦，后面加点 select， 然后外面再包一个回圈，哦，就是这个 i 嘛，哈、哦，啊，外面再包一个 for i 就可以了，哎，所以最后的完成程式码就在这里，好、哦、，OK， 来把画面呢先还给各位一下，试一下哈、哦。那当然，这个录制的过程当中，哈、哦，有些地方当然你也有一些弹性啊，所以如果说有一些地方，你也可以视情况的去做一些些的调整啊。大致上这个地方是利用那个录制剧集哈、哦，在做修改，所以其实蛮多地方哈、哦，如果你程式的撰写经验比较不足的同学，或许你可以利用什么录制剧集之后再来修改。哦、做出你要的效果，有时候、哦欸、其实导也不是一个、就是不失为一种、这个方式了、哦